谢先生，那像你平常不舒服的时候，像你说胸口会闷啊，脖子会紧啊，抽筋啊，都去哪边处理？我本身是自己有时候会稍微拉一下筋，可是其实我就是比如说我们可能有机会就跑出国啊，然后去按摩这样，但其实效果没有很好，用按摩的方式去循环这样。对。有没有觉得你抽筋的时候，那个里面那个深层在抽的地方找不到？对不对？来试试看，好，这边请。我这些一块一块都是三点跟经血哦，这地方是卡住的地方。对，我已经处理很多条筋了哦，都不一样，大概处理了应该7、8条了。现在就已经感觉到有比较顺畅，比较顺畅了哈，差蛮多的，差蛮多的。